以前我做殭屍，今次做捉殭屍嘅人。政府裏面不承認一個特別機構裏面是捉殭屍那些。我演繹的角色就叫做 M， 他就是一個 BCD 部門裏面的主管，他的職責呢是負責接 order， 然後將 order 就分配給他的下屬。一個部門裏面其中一個捉殭屍的老師